哮喘、慢阻肺、慢性支气管炎到底有什么区别？大家有没有过这种感觉？一到换季就咳个不停，稍微活动就喘得厉害，有时候感觉胸口发闷，咳痰不止。网上一查，有人说是哮喘，有人说是慢阻肺，还有人说是慢性支气管炎，到底该信哪个？今天就用几分钟跟你讲清楚，看完不要再乱猜。首先得明确一点，这3种疾病根本不是一回事。哮喘是气道的慢性炎症疾病，主要特点就是气道反应性增高，遇到冷空气花粉、粉尘刺激的时候，气道会突然收缩痉挛，出现反复的喘息、气急、胸闷、咳嗽，而且这些症状往往晚上或者凌晨加重，缓解后跟正常人是一样的，但关键是它通常在青少年时期就可能发病，发作的时候来得快，去得也快。而慢阻肺的核心是持续存在气流受限，而这种气流受限是进行性的加重，患者主要表现为长期的咳嗽、咳痰，活动后气短、呼吸困难。随着病情发展，即便是在休息的时候也感觉气短。更重要是，慢阻肺多发生在长期吸烟或者接触有毒有害的气体、粉尘的中老年人身上，病情进展比较慢，基本不可能彻底逆转。慢性支气管炎是以气管、支气管黏膜和它周围的组织的慢性非特异性的炎症为主，判断标准很明确，就是每年咳嗽、咳痰，伴有喘息、气短的症状持续超过3个月以上，连续2年以及2年以上，排除其他疾病导致的咳嗽、咳痰。它的主要症状就是反复的咳痰，早上起来痰很多，痰多为白色粘痰或者泡沫痰。这里有个很简单的区分方法，如果是年轻的时候就经常突然出现喘息、咳嗽，症状时好时坏，接触过敏源之后诱发，缓解之后就跟正常一样的，那就更有可能是哮喘。如果长期吸烟的中老年人出现活动之后的气短，并且越来越严重，那么就需要警惕慢阻肺。但如果是长期咳嗽咳痰，每年天气冷的时候加重，持续时间符合标准，那么大概率就是慢性支气管炎。有一些杠精会问，有没有可能同时存在？还真有可能。长期的慢性支气管炎没有控制好，可能会变成慢阻肺。有些哮喘患者病情长期得不到有效控制，气道结构发生改变，也有可能变成慢阻肺，所以形成所谓的哮喘慢阻肺重叠综合征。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把这3种病混为一谈。最后画个重点，哮喘是气道痉挛引起的阵发性喘息，慢阻肺是进行性加重的气流受限，慢性支气管炎是以长期的咳嗽、咳痰为主要表现。但不管是哪一种，出现持续的不舒服，不要硬扛，及时到医院做肺功能检查，专业评估才是靠谱的。如果你觉得有用，就赶紧转发给那些老是说自己咳嗽喘息但是又分不清楚是什么毛病的人吧。